我现在要快速把文字转换成表格。假设我们今天做一个书籍借阅的排行榜，例如说是编号。我这边按了一个 Tab 键，让你们看一下我按什么 Tab 键。然后接下来，例如说作者，然后接下来书名，然后名次，然后上周名次，或者是我们今天做唱歌的那个，这样大家可能有比较，等一下可以回答我，例如说，歌手，然后这边就是歌曲，歌名。好，然后接下来我按一下 Enter 键，假设编号是001，歌手，例如说费玉清，然后 Tab 键，例如说他唱什么歌，晚安曲，还是要千里之外好了，千里之外，然后上一周第一，这周第一，这周第二好了。上一周第一，然后 Enter， 再一首邓丽君，邓丽君，然后她唱什么歌？甜蜜，蜜，然后上一周假设是。本周第一，上一周假设是第二名。好了，那这是不是你看我都在打这个文字耶，能不能快速把它变成表格？可以插入表格。这边有一个叫做文字转换为表格，指向一下确定，它就直接帮我做成一个表格了。这个表格还可以计算，所以像我们在这个地方，因为它是一个表格嘛，假设我把这边把它加起来，怎么加？就是在一个表格里面，我想要快速的去做一个计算，我不用丢到 Excel 去，我也不用拿出小算盘，直接在 Word 里面它就有提供计算功能。我们可以去看，它有设计跟版面配置，它当然是放在版面配置，因为设计是跟美有关系的。好，在这里公式，那公式啊。公式在这边，它显等于 SUM 括弧 above 就是上面。好，可是如果说你真的比较熟悉 Excel， 你应该知道它这一格叫什么 ？D2，对吧 ？D2，照样可以。这个叫什么 ？D3，就是 D2 到 D3， 可以哦，照样可以。就是说，你看哦，假设我现在按一下确定。他是不是帮我加出来？可是哦，你如果这一个改成三，很抱歉，他不会立即帮你改。你要怎么改？你必须要选到他哦，选到他，重新去定义公式，确定他才会改。好，那你看哦，我如果换成你们都比较熟悉了解的，就是把这个 above 改成 D2。D2 到 D3， 确定，照样可以算出来。你不用刻意的去跳到 Excel 里面，或是跳到小算盘，叫出小算盘来帮你做计算。我想接下来要跟你分享哦，跟你分享这件事情，就是这边有一个表格，这边有一个表格，获得文件里面最多的是图片啊、表格啊、标题字嘛。请问有没有可能把内容文字传送给简报？不可能。好，可是我现在我就想要教你们一件事情，就是说这一份文件，这一个文件里面会有表格，这是 Word 文件会有一个表格，表格的内容能不能去，就是说，例如说放到我们的 PowerPoint 去，可是 Word 文件要是修改内容，
PowerPoint 的那边要跟着修改，这是我们的目标。好，你大概先看一下这个 Word 的表格。好，点选这一个图示，代表选到整个表格，复制。然后接下来到 PowerPoint 的这边，好，假设我现在新增加一张投影片好了，在这个地方，所以直接点选这边的贴上，常用贴上里面有一个叫选择性贴上，其实选择性贴上真的蛮实用的。好，我们现在就选这个贴上底下的选择性贴上，而且贴上一定要贴上连结。好，就是这个贴上连结，然后点选确定。我们现在先回去刚刚那边观看，例如说刚刚这一个 Word 这边是不是有看到那个空白文件，空白文件，例如说假设我增加两个字，空白文件制作，好，我现在是不是输入了空白文件制作，然后接下来我们回去看 PowerPoint 的这边有看到吗？空白文件制作，当然你记得这个 Word 文件如果储存，然后简报文件储存，那 Word 文件那一个表格修改，简报这边就跟着修改。这样子的话，包含连结的优点就是来源资料改变，目的资料跟着改。